上周美国总统大选辩论的影响持续，民调仍然有不少的声音希望拜登能够退选，但是拜登六月的筹款额倒是力压特朗普，那么这能否帮他扭转局面呢？那么另外一方面，纽约市整治非法移民初见成效，那么政府所估算的赤字并没有出现，相关的预算余额将会如何处理呢？今天我们将会和纽约直播室记者庞哲一起来关注美国焦点。庞哲你好，把时间交给你了。好，谢谢王峰。拜登竞选团队二日宣布了六月份筹集的创纪录的$1.27亿，尽管在辩论中表现不佳引发质疑，但是他们希望能够通过这笔资金扭转局面，继续争取选民的支持。与此同时，特朗普竞选团队也公布了第二季度的筹款数据，共筹得$3.31亿，而其中六月份筹得$1.118亿，较拜登为少。拜登竞选团队二日宣布，六月份共筹集了$1.27亿，这是拜登竞选连任以来筹集资金最多的一个月。尽管扩大了竞选活动范围，并在六月份购买了$5,000,000的广告，拜登的竞选资金进入七月份时仍有$2.4亿，比上个月有所增加。拜登的竞选经理罗德里格斯表示，这次选举势均力敌，这就是为什么六月的筹款如此重要，这将确保每天都能接触并动员决定这次选举结果的选民。六月份筹款数字创纪录主要得益于两场大型筹款活动，一场在洛杉矶举行的明星云集的筹款活动筹集了$3,000,000，另一场是在辩论当天到辩论结束后的周末期间筹集的$3,800万。拜登团队指出，辩论结束后的一小时创下了草根筹款的记录，而辩论当天是小额捐款最多的一天。在四月至六月的第二个筹款季度中，95%的单次捐款都在$200以下，其中86.4万捐赠者是本选举周期的首次捐款。特朗普竞选团队二日报告称，在第二季度的筹款活动中共筹集了$3.31亿，六月筹得了$1.118亿，手头的现金为$2.849亿。美媒分析称，这笔资金对拜登竞选团队来说是一个可喜的迹象。拜登在上周的辩论中表现不佳，目前他的团队仍在应对民主党内的质疑和担忧。据多名知情人士透露，拜登竞选团队的全国财政委员会周一晚间匆忙安排了一次电话会议，与会者包括数百名民主党高级捐助者和为拜登竞选筹集资金的人士。电话会议由竞选主席迪龙主持，试图让捐助者相信拜登仍然能够赢得大选。然而，德克萨斯州民主党众议员道格特周二呼吁拜登退出2024年总统竞选，成为第一位公开发表意见的国会民主党人。道格特在一份声明中指出，辩论结束后，特朗普当选总统的风险已大大增加，并呼吁拜登能做出退出的决定。凤凰卫视王琦、姚一伟华盛顿报道。